食品有限公司从28年前出产各种面包、酥饼、馅料，到今时今日在中秋月饼市场分杯羹，一路走来没有想象中简单。多年前，只是生产馅料的友爱，在市场竞争激烈的情况下生产年饼。来到1999年，友爱善用自己生产的馅料，开始生产中秋月饼。那时我们只是一个打工一族，那么我们就接手另外一间友爱，就是目前这个是友爱。那时只是我们只是做个普通那个咖呀，由那时1989年接手来做。1999年左右，那时就觉得市场有点竞争非常的激烈，那么我们就遇到一些问题，可能因为我们现在越做越多嘛，也变化很大嘛，所以我们在那个过程里面，我们就面对的阻力就是说，我们需要多点做月饼的馅料有点限制，因为我们不会做月饼，所以那时我们遇到的问题，我们考虑最后我们就演变成月饼我们也要做，因为才证明我们的馅料是真正有实力的，有这样的素质的。踏入2008年的今天，友爱与时并进，大量引进制饼器材，严格训练手工精巧的劳工，以半机械的方式生产月饼，为月饼增添美味口感。友爱为迎合消费者对健康的需求，将月饼的糖分降到最低，并保留原有的月饼口味。市面上林林种种的月饼口味让消费者眼花缭乱，友爱今年特别向大家推荐适合老中青享用的口味。中秋其实是我们华人一个比较大的节日，除了农历新年，我想起来就是中秋节。这传统我们觉得我们必须要延续下去。但是我们庆祝这个的同时，我们考虑到送礼很重要。除了送礼还有一些老一辈的年长的朋友，他们有一些不大适合月饼方面，有些可能他们不大敢吃，太甜太油所以我们今天提供了养生，我们就想带着新的产品，让一些身体不是很好的，他们给提供到，我很想吃月饼，不敢去吃，不然你放心去吃，我们这个油分不多，而且我们完全没有白糖、蔗糖我们讲所谓的蔗糖，所以糖尿病的人也适合去用，这让他们可以品尝得到，不是这个东西我们不可以去吃，所以这个是我们一种创新。除了农历新年之外，中秋佳节就是华人的第2大传统节日，同时也是华人重视的送礼好佳节。所谓礼多人不怪，今年的中秋，友爱特别以送礼为包装主题，善用了再循环的概念，设计了多个以花卉为图案设计的食品及木盒，并分为5大系列。以食品及木盒为材质的礼盒，以金、红、紫、绿和橙色为主要颜色。礼盒摇身一变，可变成纸巾盒，无论是送礼、放在屋里、办公室里，甚至车里，都显得大方得体，一物多用。今年的中秋，常青台走访友爱食品制造厂，让观众了解月饼的制作过程。
在食品管理方面严谨处理，绝不容许发生任何差池，秉持着不妥协的态度，友爱引进高科技金属测量器。在访问的过程中，友爱食品有限公司董事经理梁金安向常青台表示，由于月饼和馅料是采用机器制成，在制造过程中可能掉进一些对人体有害的金属，为了安全起见，该机器可以测试金属的存在，一旦发现问题，友爱将立刻处理。中秋月饼虽然不是友爱食品有限公司的主力，随着时代的演变，在不同的阶段都要提升产品和设备的素质。梁金安表示，该公司在生产馅料也不计成本，引进昂贵的包装器材，提供最佳食品到全马各地。他说，这是要在竞争激烈的市场占一席之位的首要条件。梁金安凡事亲力亲为。他指出，在很久以前，自己在烹调馅料时被锅里的馅料喷到手灼伤。后来梁金安研发锅盖，除了保护自己，同时也保护员工。华人在食物方面讲求色香味俱全，同样的，友爱生产的馅料也一样。在奖项方面，我觉得一家公司的提升也要获得肯定。我讲我的公司怎么样好，可能人家就是每个人都沾花香嘛。那么最主要的是让顾客、让社会的大众去评估一间公司的成长，它到底是怎么样。比如说 ISO、HACCP、ISO 22000、哈拉，这些都是由第三者去认定我们公司有没有这样的条件去符合。梁金安表示，友爱未来的方向明确，该公司不要求自己在食品业上占最高位置。友爱提供的食品价格人人都负担得起，以薄利多销的方法出发。梁金安表示，吃的就是服务，希望消费者和分销者两者兼得利，最重要的是大家都开心。